从和吴千语相恋，林峰就如是非经缠身，拜金逼婚，甚至劈腿传闻不断。但在舆论与自家人反对的重重打击之下，林峰依然对吴千语不离不弃，甚至在前些天为维护前来探班的女友，林峰竟被指在片场怒砸粉丝手机。得罪粉丝，那就是得罪艺人的上帝呀！林峰为爱竟然如此太冲动。9月3日现身香港品牌活动的林峰，就坚决不认摔上帝手机的暴行。上网上的事情，其实我们笑一笑就算了，各种传言都有。那我其实所有记者朋友，你们也去过现场见过所有的剧组拍摄工作，也知道剧组拍摄都是很严谨的，也有工作人员去控制所有的秩序的。即使为了吴千语成了千夫所指，林峰依然爱得无怨无悔。现场与林峰同台的美国太空总署航天员 Mark L. Polanski 分享的太空漫游经历，正让林峰一脸向往，坦言想带亲爱的 BB 一同享受浪漫旅程。其实有一些，就是现在好像有一些是太空旅行，就 space trip 好像有，但是非常高价钱。那我希望有朝一日这个科技可以普遍化，让更多的人也可以达成这个梦想吧。我是不是都想筹下钱同阿千语一齐上？我当然希望，当然希望跟家里人啊都有机会去，但是我知道这个应该是比较新科技的东西，那现在应该花费都比较贵一点。把钱都用来租与女友同居的爱巢了，难怪林峰一口一个太贵。而且林峰字里行间都称吴千语为家里人了，这女友恐怕也很快就要晋升为老婆了。